然后他是抽两张，然后选一张。哦，抽两张，然后选一张。这是我先盖着吗？就抽两个，抽两个题目可以看吗？可以啊，就是自己看啊。你就看两个题目，然后你要出哪一题？看你要出哪一题。哦。然后七排就在那边。七排就是。我要出这一题。要先就打开了，打开了，然后你就不能看。啊，我不能看。哦，我不能看谁发的嘛。你打开，然后我们孤独的人有他们自己的噔噔。念出来了，题目在这里，要一张一个一个念的。孤独的人有他们自己的阿嬷，孤独人也有他们自己的白目，孤独的有他们自己的大叔味，孤独的人有他们自己的双龙头，这个我要。哇，双龙头被打枪，阿邦哥，双龙头，七排七排区，帮忙帮忙，换我，看一下左边右边，帮好，两张选一张吗？两张选一张。可以这样啊！你要念出来啊！什么自始至终都让人满意？哦坚毅的彼此，自始至终都让人满意的，什么鬼？露点，自始至终都让人满意，风俗店很满意，很满意。我的右手边的那位，自始至终。他暗恋我，又说露点太烂了，露点太烂了，露点是咪姐，说完嘛，露。好，那你就把那边换我，你就换换你，六张你就输了，黄嘉轩就输了。哎，这个好玩哦。那我就不要丢那边嘛，对，就丢那边。好，那我就用这个最具力量的什么什么，就是默默的什么什么，抽二。抽两张，抽二选二，然后丢进一张牌。OK。最具力量的，来看这一副好了。最具力量的社会乱源就是默默的耍废，合情合理。合情合理。最具力量的 cosplay 就是默默的贾文清。贾文清。嗯。最具力量的猪队友就是默默的扭屁股，扭屁股，这很合逻辑耶。最具力量的好人就是一夜默默的一夜情。哪一个？哪一个最烂的？好像是好人耶，谁选的？我觉得他不太顺啊，糟糕。No， 李姐，两张黄牌，黄牌了。好，黄大熊，这个。有一名学生扬言要在学校随机对人用叉叉，嫌涉嫌意图恐攻被逮捕。哦，在学校随机啊，什么东西？有一名学生扬言要对在学校随机对人用叉叉，啊，真的？对，你要搬出来，你要搬出来，然后接着念下去。对人用团康游戏涉嫌恐攻。嗯，过掉了。什么游戏啊？团康游戏。团康游戏。嗯。随机对人用喷射意图，射箭意图恐攻。随机对人用触手，我觉得这个很知道我的口味。随机对人用。天门神机，为什么你们的牌都那么好？好强哦，这个好强哦！你们这样一看就知道谁人有问题了，对，一看就知道谁人有问题了。反抗游戏是谁？王牌送你，这个高枪。立判呢？怎么办？下立判，瞬间呢？你解释。哎呦，所以每人抽三选三哎。哦，是哇，你选了一张好厉害的牌啊！什么？最美的不是噔噔，是陈宇你。噔噔噔噔噔，选三张嘛？对，丢一张。三张，丢一张哦。丢一张吗？丢一张，对，丢一张。好，丢这张。最美的不是，咪姐很孤单的在，是陈宇你，我觉得我该要去摆好了，我觉得这个念出来很羞耻，不累。你好了吗？
等一下。天哪、啊，我觉得这个很不行哎、欸，这有点难哎、欸。可是我觉得我的就是，可是我觉得叫米姐念这个，我觉得米姐很羞耻不累。没关系，她已经决定好羞耻不累了。最美的不是交配，是曾与你摩擦的 A B B。好顺啊，这蛮顺的，逻辑很超可怕。最美的不是青春期，是曾与你的。母猪教徒的，太可怕了！为什么每个人词都可怕？是我对面的那位，是曾与你穿着暴露的小黄瓜。小黄瓜，为什么都是跟小黄瓜？还有一部，还有一部。最美的不是色色的，是曾与你小鸡鸡的。的什么的？用点的啊？好像爆反了，有点乱，有点乱。最烂的是哪一个？最烂哪一个？还是最不符合逻辑，或是语气最不通顺？你想我们被影响的？你想发给谁看？觉得哪一个最烂？得奖的是小鸡鸡，还是小黄瓜，还是母猪教主？这个不行，这个不行，用点的诺诺。好，来了，他直接出了，这都是的的。办不到，嗯，拦不倒我，哦，吓不倒我的。啊，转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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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不用做啊，转头。哦，对啊。刚转头啦，刚转头，不播赢哎，后面吃奶啦。请念。这都是美乃滋吓不倒我的，这都是恐龙吓不倒我的，这都是私密紧实手术吓不倒我的，这都是光头吓不倒我的。都是光头，美乃滋不行，美乃滋不行，美乃滋你，我最爱的美乃滋输了，你美乃滋被打枪了，我的美乃滋，哦，换阿邦，换我了，两个，那我刚刚那个也很好哎，对啊，久了说自己，刚刚姑姑自己觉得自己的手牌很好，可是重点是他是出牌者，对，就像刚刚，除非你别看我，就像刚刚这一个，你姐需要换牌，你要先念，你要先念。我右边的，我右边的那位跟我说，现在身体黏哒哒的，这是因为。你这个时候就跟他讲我右边那一面，你就叫我的名字了。阿轩跟我说，现在身体黏哒哒的，是因为豆浆。阿轩跟我说，现在身体黏哒哒的，是因为减肥。你知道我？有多阿轩跟我说，现在身体黏哒是因为芝芝芝芝芝。阿轩跟我说，我身体黏哒是因为镭射除毛。这镭射除毛不行啊！为什么说镭射除毛不行？镭射除毛为什么不行？没关系，我们不会黏黏的。对啊，为什么我镭射除毛不行？芝芝是谁出的？芝芝才不行吧？芝芝是还可以啊，做生子啊！生气，姑苏城外圈圈圈，夜半钟声照圈圈。对啊，芝芝可以。啊！我就除毛不会有，是这里年纪有。对呀。你在搞错了吗？还没。干嘛要争？对嘛？最好有没有？真的是 ，Oh my God！ 还要有谁来说？还没。是你姐。看来我们继续苦恼，为什么芝芝不行？还有镭射除毛不行？可以。是可以的，好了 ，OK。今天网络上如果看我的影片，里面芝芝可以，他们都会傻眼。来来喽，一文之子，姑苏城外，江西南，夜半钟声到卡蛋，可以。姑苏城外老司机，夜半钟声到连续拉肚子，到底很弱。姑苏城外。马到马鸡，马鸡，马圆吗？马圆吗？夜半钟声到头痛，这个太正常，这太蛮合情合理的。真的吗？姑苏城外咸酥鸡，夜半钟声到垃圾。好啦，老司机啦，你不觉得很有押韵吗？真的可以耶，很厉害，对不对？对我出的很有押韵。我比较喜欢江西南诶，我真的江西南哦，江西南卡蛋都熟，夜半钟声到卡蛋，夜半大熊，就夜半钟声的卡蛋，有声音的，我选谁？嘎嘎嘎，这个，巧克力蛋附赠的最新奇玩具是。
什么？柯一旦附赠的最新玩具是电池。哇靠！太假！这么大？谁做牌？太假！最新奇的玩具是。太强！最新的玩具是执行长，转战呐！最新的玩具是边缘人。等一下，这两个人，两个东西，我觉得这两个很可以。哇哇，居然是人，人不行吗？怎么办？最新的玩具没有？哎，怎么办？边缘人跟执行长。我觉得边缘人这个礼物很好哎，糟糕，执行长，好吧 ，sorry， 执行长，你啊，执行长不行吗？执行长，因为我觉得边缘人有点厉害，这个礼物有点好，我比较喜欢电子花车啦，真的吗？理解理解，我比较喜欢电子花车，电子花车应该是姑姑的，那个咖喱味的，是大边味的咖喱，大边味的咖喱，大边味的咖喱，巧克力，这个礼物很好，巧克力球打开起来根本就是全部都是同一个颜色，不是啊。巧克力打开了，里面那颗球打开就会流出大便的咖喱。要不得啊？啊？问世间什么为何物？啊！超二叫人渣渣渣丢一嘛。这很可以耶。看喜好对吧？对啊，有啊，这个真的要看喜好的，因为每个人有的人对哦，哪边哪边哪边，有的人就喜欢看我自己的喜好。那里面有没有 BTS 啊？对，没有亲密间。问世间为何物？没有情。问世间六八九为何物？只叫人。你都不回，还可以。问世间，空心菜为何物？只救人。那这部分能力很真挚，这个超真挚的，太强了。谁出的？问世间，宅男为何物？只叫人三天没洗头。这个超有逻辑，这超有逻辑。问世间，赌博为何物？只叫人胃痛，很好。大家的都很有逻辑。这个不行啊、哦，我的。哇，太正式。许的的是一种解药，也是我现在服下的毒药、欸。哦，他没有补牌哎。哇，哎、欸，转身啊，转身。他很想出牌，你也想出牌，他想出牌，他超想出牌。忘记了啦。真的。哎，也许什么什么是一种解药，但是也是我现在所服下的毒药。我觉得我的应该可以，我的超强，好不好？真的假的？我的超强，等一下你猜我的。我的很普通哎。好了，快过来，来了，我应该会输。韩剧也许韩剧是一种解药，也是我现在所服下的毒药。也许我的裤子是一种解药，也是我现在所服下的毒药。这什么东西呀？也许。大便是一种解药，大便也许肉包是一种解药，也是我现在所服下的。这个不行，哇，我的裤子我觉得出的还蛮不错的、啊。没开，大便是你做的，对不对？对，你又在那边说我很强，你是怎么？超强啊，我觉得不错啊。这一张，哦我朋友最近成功怀孕受孕，那一定是什么的功劳？好，帮转。哦，我有一张完美。我这张 perfect， super perfect， you know， I know。哎，好了，好了吗？好了。我的朋友最近成功受孕，一定是骑兵的功劳。骑兵。哦。我朋友最近成功受孕，一定是，哎，超高小，这可以哦。我的朋友最近成功受孕，一定是交友大师。这个也可以，这个也一定是可以。我的。你是不是严格？大家的都很强耶。骑兵不行，哇，骑兵谁？骑兵是谁？米姐哇，米姐你几张黄牌？其他太弱了，其他太强了。我们家太强了，四张，其他太强了。哎，换我吗？换你，换我。哎哎，来，台湾本土第一位超级英雄就是什么什么侠？好的，台湾本土第一位超级英雄就是举落侠。举落侠，这很脏哎。台湾本土第一位超级英雄就是匈奴侠，很可怕，很有种族歧视，种族歧视。对啊，台湾本土第一位超级英雄就是冷战侠，冷战侠。台湾本土第一位超级英雄就是吐口水侠。不行这边的很 OK， 这边两边的很尴尬冷战侠，吐口水侠。好啦好啦，冷战侠好了啦。你在想谁？米姐，米姐要淘汰了，米姐要淘汰了。那我回家有的，我选米姐，我回家要选米姐。
No。我直接选同一个排队。No。太可怕了。手牌真的太鸟了。蜜姐手牌很弱。这一张很烂。所以我要把它盖起来。啊。这一张比较厉害，就是给大家的。本周新闻报道，有一名男子在国道上，等等。哦。这一定很好出啊。我已经没有什么。好，好了，好了，这么快，这么快，本周新闻报道，有一名男子在国道上被剪尸，这个也很可以，有一名男子在国道上撞残，到底要忙什么了？有一名男子在国道上中肯，这个先拿到旁边。有一名男子在国道上。打到自己人，这也可以。中肯是谁出的？不是米姐，他帮米姐扛哎。对啊，米姐出的是哪一张牌了？被剪尸，米姐抽了。被剪尸很强啊，米姐抽。哎，米姐逃过一劫。米姐的被剪尸很强。米姐被剪尸，米姐被剪尸很强。我刚才讲什么？米姐被剪尸。快来剪我！我告诉你们，对不中女生一定要用。我把他从意海中解救了。哦，不行，这也没有什么牌的。我也没牌了，没牌，好惨哦，明姐。来，明姐，来，明姐。因为大家都没牌。这句有点长哎。我告诉你们，你直接念第二段就好了。一定要用。经济不景气。淘汰边缘男子，淘汰边缘。一定要用。一定要用。平底锅。平底锅可以。明姐整个人要干掉，你刚刚有没有翻？有。一定要用。刮刮乐中奖，大家都没牌乱出，大家都没牌乱出，不计较薪水，上次是有出钱的，年轻人又搞这张卡，哪一张最烂的？这是最烂，全部都很烂，超烂的。不过平底锅蛮好笑的，平底锅超强。嗯，这两个好像差不多哎。经济不景气吧？经济不景气，对啊，经济不景气。谁啊？大熊。大熊的，哎呦，至少可以。主管问我这一年到底学了什么？糟糕，我只能这一张。没有牌啊！来喽，来喽，不完结了，完了，最后一题了，要结束。哎，为什么要四张？好，主管问我这一年到底学了什么？早安图。早安。主管问我这一年学了。大声！所以我这也是学了自然败坏，所以我这也是向师傅读书。答案图，谁料？答案图不行啊！你姐出局，出局，出局，六张结束。你姐呆呆，大那嘎桑，最后还是呆呆，大那嘎桑，五十分钟，耶耶。那我们没有，我觉得我们。最终的惩罚是我们要选出咪姐不戴口罩两天。不是，我们要选出一组最羞耻的话，叫他在镜头前面念出来。这样可以吗？可以，咪姐。来，给你念。来，要大声一点啊！要大声一点，你不用到镜头前面，可是你要大声一点。来啊，最终惩罚。来，姑苏城外小鸡鸡，夜半钟声到吱吱。好，结束。谢谢